7月13日下午，香港壹传媒创办人黎智英与李卓人、何俊仁等13名反对派人士，在香港西九龙裁判法院被控煽惑他人参与未经批准集结提堂。法院将案件押后至9月15日再提讯，以待警方进一步调查。据了解，今年6月4日，黎智英与李卓人、何俊仁、邹幸彤、蔡耀昌、张文光、麦海华、尹兆坚、赵恩来、梁耀忠、梁景威、郭永健及陈浩环等共13人，在维多利亚公园喷水池外非法煽惑其他身份不详的人，在无合法权限或无合理辩解的情况下，明知而参与一个属未经批准集结的公众集会。连同这宗案件，黎智英目前累计有5宗刑事案件，共面对7项控罪。其中一宗指他3年前涉嫌行恐记者，他因该案在保释期间被禁止离开香港，他之后因此一再要求法庭撤销禁止他离境的保释条件，但法庭以他因刑事案件众多、有潜逃风险等理由拒绝该要求。根据公安条例，煽惑他人参与未经批准集结罪一旦罪名成立，最高可被判监3年和罚款5000港元。